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怪咖电影。本期推荐的电影是《鼠祸之围攻巴黎》，讲述了老鼠变异传播疾病的故事。环卫工人集体罢工，导致城市垃圾遍地，害虫更是大量滋生。表面上看，鼠患是由垃圾引起的，然而真相并没有这么简单。一起电影吧。男主和自己的父亲是职业捕鼠人。这天，他们在工作时，父亲突然晕倒，男主马上送父亲到医院，还认识了女主。女主是一名医生，也是一位单亲妈妈，独自抚养着一个小女儿。近期医院病患人数增加，大多数都和男主的父亲有着同样头痛发烧的症状，而且已经接二连三的死亡。医院对此却束手无策。女主猜测病毒可能和近期泛滥的老鼠有关，却遭到领导的否定。其实领导否定这种新型病毒和老鼠有关，是在故意隐藏一个秘密。至于秘密是什么，我们继续看电影。这天，张妈家的猫咪就遇到了一件大喜大悲的事。她在垃圾堆里翻找食物时，惊奇地发现，在一个垃圾桶里藏着大量又肥又壮的老鼠。老母猪进菜地，就在她以为可以大吃一顿时，反而遭到老鼠反杀，被分食。女主下班在乘坐电梯时，也遇到了老鼠，老鼠咬断了线缆，导致女主被困在了电梯里。她大声求救，那只老鼠还掉了下来。幸好男主闻讯赶来，才救了女主。男主送女主回到家，还吃了便饭。女主的女儿很喜欢男主，当然更喜欢的是男主的宠物，一只小白老鼠。第二天一大清早，女主来到医院，又有不少病患被送过来。患者们很明确地告诉医生，自己是被老鼠咬过后才发病的。医院的工作人员再也无法否认新型病毒就是和老鼠有关。女主和领导马上去见了卫生局主管。病毒已经随着老鼠传播开来，母老鼠一年可以产下90只幼鼠，幼鼠长到3个月便可以交配繁殖，最终一只老鼠下面一年最多能够产下15000只幼鼠。倘若现在不加以控制，那以后将束手无策。但是主管认为，如果现在全城戒严，势必会造成市民恐慌，而且只凭女主二人的一面之词，未免太过草率。目前最大的问题是尽快清理垃圾，没有了垃圾，老鼠就会回到下水道，也就可以集中消灭了。现如今，老鼠已经遍布了城市的各个角落，在巴黎街头，老鼠甚至已经成了游客们观光的景点。女主的女儿清早起床准备早餐时，也遭到一只老鼠袭击。小白鼠看见自己的同类追了过去，可惜也被咬伤。最终小姑娘晕倒在了学校，她被送往医院。同样的疾病，同样的症状，同样被老鼠咬伤，女主自责不已。医院在经过对60只老鼠研究后发现，其中有47只老鼠携带病毒。那这种病毒又是怎么来的呢？接下来的一件事让他们终于知道了事情的真相。女同事找到女主，告诉她，经过解剖老鼠后发现，携带病毒的老鼠的基因是改变过的，变异老鼠的免疫系统已经大大增强。基因改变并非自然突变，很有可能是一些科研人员为了实验而刻意改变的。那么这位科研人员到底是谁呢？正是女主的领导。他俩马上来到领导的实验室，然而领导已经自食恶果。他也终于交代了事情的真相。1年前，他把脑膜炎病毒注射在了2只基因已经改变的老鼠身上，目的在于测试它的免疫系统。可是第二天，当他返回到办公室时，老鼠已经咬穿铁丝网逃脱了。当时他认为老鼠不可能抵挡病毒，也就没在意，所以才造成了今天的局面。这也就是之前领导否定病毒和老鼠有关的原因，他是在隐瞒真相。卫生局主管这边在军方的帮助下，清理垃圾以及消灭老鼠有条不紊地进行着。男主的父亲在临终前告诉男主，想要彻底消灭老鼠，必须要找到他们的巢穴，否则一切只是徒劳。男主立即提醒卫生局主管暂停清理垃圾，否则老鼠会因为缺少了食物而乱啃乱咬，而且他们肯定会向人类发起反攻。然而主管认为这也太扯淡了，除非男主能找到老鼠的巢穴，才愿意尝试男主的计划。果然，老鼠大军发起了攻击。第一个目标是游泳馆，所到之处一片狼藉，人们根本无处藏身，惨叫声不绝于耳。同一时间，城市的电路线路以及建筑设施也遭到了老鼠的大肆破坏。医院里对于病毒依然一筹莫展。然而女儿无意中的一句话给女主带来了新的希望。为什么和自己同一时间被咬的小白鼠安然无恙呢？果然，女主在小白鼠的体内发现了病毒的抗体，人们终于有救了。而且女儿还给母亲和男主讲了一个她在课堂上学到的抓老鼠的秘诀，那就是用费洛蒙。
费洛蒙又是什么呢？其实它是一种天然的香气，几乎所有大大小小的动物身上都有，可以用母老鼠的香气吸引公老鼠，反之亦然。别说这个秘诀给之后军方消灭老鼠起到了至关重要的作用。最后，女主和男主来到游泳馆下水道寻找老鼠的巢穴，他们小心翼翼仔细排查着每一个角落，终于他们拍到了可怕的一幕，在一座墙壁后面，数以万计的老鼠聚集在那里，那里就是老鼠的中心巢穴。军方根据男主提供的视频，迅速制定了灭鼠计划。由于老鼠中心巢穴靠近地铁，所以不能直接放置炸弹炸毁，所幸他们先用费洛蒙将老鼠大军引诱到附近的游泳池，然后再一举消灭。果不其然，老鼠大军在费洛蒙的引诱之下，浩浩荡荡从四面八方奔向游泳馆，就连那只小白鼠也溜出了医院，小姑娘也跟着来到了游泳馆。为了救出自己的宠物，小姑娘连命都不要的穿过密密麻麻的老鼠，向小白鼠靠近。一名士兵为了救小姑娘，不幸掉进了老鼠堆，当场就下课了。男主和女主及时赶来，从侧门进入，抱走了小姑娘。但是小姑娘不愿意了，非要救回自己的小宠物。然而此时军方已经下达了引爆的指令，无奈男主为了赢得女主的芳心，就得先讨好女主的女儿。故事返回到游泳馆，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，距离爆炸也越来越近，救回小白鼠并没有那么容易。终于炸弹被引爆，游泳馆被夷为平地，老鼠被消灭。好在男主英雄归来。然而在城市的角落里，老鼠依然在不断繁殖。订阅怪咖电影，获取更多奇葩电影推荐。我是黑子，我们下期再见。